学会这个可以去劫机吗？女王这话怎么回答？从技术上说，你可以，但是你能不能活下来，我不负责，好吧？因为从技术上说，很多飞机的制作，比如我现在飞的这架，它在拟真程度上是各个按钮的摆放、按钮的功能以及操作的这些原理，都是不能说百分之百，但是说90%能还原现实是有的。所以你真的是看到一架737，你进驾驶舱，你没准能摸索摸索，真是能把它弄起来，而且真是飞的。但是这么干，你能不能活下来，以及下半辈子在哪儿活，我就不管了，我也不负责啊。这样，没下半辈子了，还下半辈子？下半辈子吗？没下半辈子，还下半辈子。人生只看打开，当他打开一个开关，人生就看到的全是黑暗。